来吧，腾啊，穿多少给多少。没钱，出多少？680。各位腾688块。来下一个，来吧，天子。正好吧，大金镯子我的了。哎呀，出多少？怎么回事啊？23，我就花了50。高野天子457块。来下一个，来吧，妹妹。都是我的。哎呦，有这个本事吗？哎呀，也差点啊。出手。